iPhone 15 Pro Max、小米13 Ultra。那这两台手机呢，就代表如今手机计算摄影的两种方向啊。那么它俩之间呢，有不同的地方，也有相同的地方。今天就来对比一下。那么对比呢，你们别光看着输赢啊，愚者才只看输赢呢，智者要品不同。那它们之间的不同呢，主要是比如 iPhone 吧，它的主摄呢是比较小的啊，当然了，1.3英寸其实已经不算小了，但是跟如今的手机比呢，它不大，是吧？那么它是更多的依托于程序啊，依托于计算摄影，在默认状态下输出了一张更高像素的照片。那么小米这边呢，是依托于更好的硬件、更大的底。那么计算摄影的干预呢，并不是很多，但是它输出的照片呢，在默认状态下呢，像素是更低一些的。那么在暗光下也是啊 ，iPhone 这边在很暗的地方，它的夜景曝光可以到10秒，它有更多的多张合成啊，更长时间的曝光。而小米这边呢，无论是多暗，它的夜景曝光时间也就是2-3秒。那么在后面的各种对比中呢，你们可以看到各个环节、各个镜头的对比。那么相同的地方呢，比如说它们各个镜头的焦段也是比较重合的，也比较相同啊。比如说它们都有比较宽广的超广角，主摄的焦段也是一样的，还都有5倍的镜头啊。当然了，小米这边呢，在价格更便宜的情况下呢，还多给了一个3.2倍的中长焦。那么在后边呢，我们就一一来对比各个镜头，还有各种环境下的各种表现啊。那么在正式对比前呢，还先是鼓励摄影环节，我会用手机去瞎拍一些照片啊，我拍的不行，主要是为了鼓励大家参与到摄影中来。前面的照片就是这两台手机所拍摄的，但是啊，是台手机就能拍，不光它俩能拍，您的手机也能拍。最关键的是要参与到摄影中来。欢迎收看 ZPH， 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，因为这样对我们的帮助是非常大的啊。下面就来看看它俩在影像方面的表现呗。那这两台手机呢，对于大家来说都是老熟人了，后摄呢就不过多赘述了。在这里还要提醒一下，它们都是定焦镜头，没有光学变焦啊，没有光学变焦。现在是 iPhone 的拍摄界面，大家也都应该比较熟悉了，就提醒一下啊，你看它有一个2倍的焦段切换按钮，但是这个2倍呢就是主摄的数码变焦，它没有2倍的镜头。还有呢就是你点主摄出现的那个35啊、28啊这些焦段呢，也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。现在是小米的拍摄界面啊，同样它也给了一个2倍焦段，那么这个2倍呢也是主摄的数码变焦啊，它也没有2倍的光学镜头。那下面咱们就开始对比两台手机了啊，还是先从主摄开始对比。感光器尺寸呢是 iPhone 的小一些啊，但是默认状态呢，它输出的是2400万像素，只有夜景啊、人像等一些模式输出的是1200万像素。那么小米那边呢，感光器更大，但是默认输出呢是1200万像素啊。实拍用的就是默认设置，没有手动干预。小米是徕卡生动啊。那么颜色方面呢，两边是有一些区别的，你们更喜欢哪边的色彩呢？那中心解析力方面啊，仔细看啊，确实是 iPhone 的2400万像素解析力更高一些。而且暗部细节呈现呢也是 iPhone 的稍强。镜组的光学质量方面啊，这看的就是镜组的制造成本了。那么边角画质把控看的就是这方面啊。iPhone 这边下降的可以说是更厉害一些，那小米那边的感光器是更大的，它的边角画质把控方面是更不利的，但是小米这边的表现呢却不比底更小的 iPhone 差啊，所以说 iPhone 还得努力啊。再看一组主摄的对比，那颜色方面呢，它们俩都可以说是很漂亮的，对吧？那么中心解析力方面啊，仔细看还是2400万像素的 iPhone 更好一些，不过小米的这个1200万像素啊，其实已经够厉害的了。再看另一边的镜组的光学质量，那么 iPhone 的左边呢确实是比右边强的啊，它还是有一些公差的。那么小米的表现呢，两边还是很平均的。
两台主摄都有高清模式 ，iPhone 那边是4800万像素，小米是5000万像素。那么在解析力方面啊，我感觉 iPhone 的更强啊，可是小米的这颗大底不是很厉害吗？应该，那咱们再比一组吧。从颜色上说呢，两边的高清模式还真的是都挺漂亮的，但是中心解析力嘛，确实是 iPhone 的强，而且小米那边已经出现了一些奇奇怪怪的伪色了啊，五颜六色的伪色。再说超广角镜头，原生像素呢 ，iPhone 的更少一些，视角呢也是 iPhone 的窄一点。从实拍样片上看呢，最直观的感受就是视角的不同。那么这个红边呢，就是 iPhone 拍不到的范围。中心解析力方面，在默认状态下，两边可以说是旗鼓相当的。镜组的光学质量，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方面呢，是 iPhone 的更强。iPhone 的超广角镜组的光学质量确实比前几代有进步。那小米的超广角呢，视角更广，那越广的超广角呢，对边角画质的把控是越不利的。再看一组超广角的样片啊，两边拍的都非常好看，非常漂亮。那中心解析力在默认状态下确实也还是差不多的。那另一边的边角画质把控依旧是 iPhone 的更强啊。小米的这颗很广的超广角，要是边角画质能把控的更好的话，那肯定用料是更贵的了，但是大家肯定也是希望它能做得更好，对吧？小米的这颗超广角是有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的，而 iPhone 呢就是1200万像素。那根据以往的经验呢，老观众会知道小米超广角的高清模式表现其实是很一般的啊，就这台产品。那么解析力呢，跟 iPhone 的普通模式比呢，也没有什么优势。两台手机在拍摄微距上的差距是非常巨大的，这点老观众应该都心知肚明了。iPhone 这边的超广角拍摄微距效果还是很不错的，而小米那边呢，不管用哪颗镜头怎么数码变焦去拍，在微距上的效果呢，跟如今的手机比还是差距比较大的。再说中长焦镜头呢，先说中焦这块 ，iPhone 是没有的啊，小米有一颗3.2倍的，就算是中长焦镜头吧。其实呢，它是2.6倍就开始用这颗镜头了，3.2倍呢实际上是数码变焦。长焦呢，两台手机都是5倍的光学镜头。样片呢，先从2倍焦段开始看，2倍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，解析力呢差不多啊。仔细分析、仔细看 ，iPhone 是稍微强一点点的。现在是3.2倍的对比，3.2倍小米是光学镜头 ，iPhone 呢还是数码变焦啊。那么解析力的差别呢，肯定是小米的更好。小米的3.2倍还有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，那么跟 iPhone 的数码变焦比呢，那清晰度肯定还是小米的强喽。再看5倍，两边都是光学镜头了啊。那么解析力方面，从光学上说两边差不多，但是成像风格不同。iPhone 那边呢噪点稍微多一些，小米那边涂抹稍微多一些。你们更喜欢哪边的风格呢？ iPhone 的5倍是1200万像素，而小米的5倍呢是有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的。但是解析力方面嘛，那小米也没有比苹果强啊，而且我感觉苹果好像更好一点，是吧？那就再比一组啊 ，iPhone 还是1200万像素，小米是5000万像素，结果是一样的啊，我怎么感觉还是 iPhone 看起来好一点呢？再看一组10倍数码变焦的吧，这是小米这颗高像素5倍镜头的最后机会了。那理论上说，它的数码变焦应该会比 iPhone 的强，可是结果呢，依旧没有比 iPhone 强。再说前摄啊，先看自拍的表现，用的就是前摄的默认设置，并没有用人像模式拍啊。可以看到两边的成像差别还是非常大的。那 iPhone 那边呢是力求写实啊，不对，小米这边真实啊，小米真实。那我多水灵啊，我才17岁。iPhone 那边你这，哎呀，可是喜欢小米是不是有点什么娘炮啊，是吧？但是，反正总之呢，两边区别是很大的啊。你们更喜欢？不，我不管你们喜欢哪边，我喜欢哪边呢？反正你们自己看吧。前摄录像方面，我感觉 iPhone 经过几次系统升级之后，前摄的防抖比之前强了，但是肤色这亮度方面，我感觉稍微有些暗啊。而小米那边呢，亮度是没什么问题，但是肤色也不是很好看，对吧？人像拍摄用的就是手机人像模式中的默认设置啊，没有调其他的。那么从实拍效果上看呢，看哪儿呢？看衣服，看背景啊，那肯定不是啊，得看肤色呀，对吧？肯定是小米的更好看一些。iPhone 这边给的美颜呢，肯定是不多的啊，更自然一点啊，可能后期的空间大一些吧。下面看直出宽度的表现呢，先看第一个场景，他们俩无论是主摄还有超广角、暗部跟亮部的细节表现的都还不错。但是注意亮部啊，它们俩的颜色是有区别的，这算是两种风格吧。目前呢，我还是都能接受啊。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？那这一组的对比呢，差别还是比较明显的。iPhone 的暗部呢看着很暗，但是仔细看呢还是有细节的啊。那小米的暗部呢被提亮了非常的多。那超广角的表现，这回 iPhone 的暗部细节就损失了很多了。那小米的暗部呢也能暗得下来了，而且暗部呢还能有细节。
之前说过，小米13 Ultra 相对于上一代小米12S Ultra 比，在宽容度测试的时候啊，暗部细节发蓝发虚的情况得到了改善。但是现在发现呢，在某些特定的光线跟色温情况下，小米13 Ultra 还是会发蓝啊。不过好在呢，并没有发虚。那么这种情况换了一个场景依然是存在的。虽然说两边亮部跟暗部的细节呈现都不错啊，小米的主摄呢就是有些暗部发蓝，那超广角的表现呢稍微好一些。那这个场景难度就非常大了。iPhone 呢这边暗部细节损失很多，而小米呢偏蓝很多，而且这回小米连超广角都开始发蓝了。最后呢，我还留了一组对比。那么这组对比呢是比较有意思的，大家可以讨论一下啊。他们在亮部跟暗部细节呈现上，主摄跟超广角是没有大问题的，但是呈现的区别可是非常大的啊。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样片呢？欢迎说出你们的看法啊，不要因为手机型号就站队啊，仔细看两边的区别，说出你更喜欢哪边的效果。再看夜景的照片，还是先从第一个经典的场景开始，有亮光有阴影。两台手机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的表现都没有问题啊，亮部跟暗部都没有问题。第二个场景，两台手机的表现也是很相似的，亮部跟暗部的表现呢，主摄跟超广角也都挺好。现在是 3.2 倍的表现，那 iPhone 那边呢是主摄数码变焦拍的，所以鬼影呢还是比较严重的啊，你们可以在图中找找鬼影。不过呢，它的暗部细节呈现还是比小米这边用 3.2 倍镜头直接拍的要强。现在是5倍的表现，那亮部细节呢，我感觉小米的稍强，但是竖向条纹非常明显。暗部细节呢是 iPhone 的稍强。那这个场景主摄的表现，两边的水平也是相当的啊。亮部细节呢其实都有损失，注意那个24小时的牌子后面还有小字儿的，他们都没拍出来，而且呢也都有鬼影。超广角的表现呢水平也是一样的。又到了这个 iPhone 跟小米都有问题的场景，直出的状态下，主摄 iPhone 的亮部是有问题的，没有小米的好。而超广角的表现，小米的亮部呢是没有 iPhone 的好的，但是暗部呢还是比 iPhone 强。都打开夜景模式之后呢，主摄的表现 iPhone 的亮部细节呢还是没有小米的好。那超广角呢，小米的亮部细节呢赶上来了，暗部细节呢还是比 iPhone 稍微多一点点。昏暗的城市道路呢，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，两台手机的表现水平还是挺一致的。真正暗的场景开始了啊，就要打开夜景模式了，看看他们硬件跟软件的配合怎么样。主摄的表现两边差不多，超广角嘛 ，iPhone 的曝光时间更长一些啊，看起来稍微强一点。健身器场景就非常的暗了 ，iPhone 的曝光时间可以达到10秒，而小米呢最多也就是2-3秒。在细节呈现上呢，两边差不多，而且 iPhone 可能在某些方面呢还要强一些。那这就是小底跟大底在极暗环境下的曝光策略不同了。那么超广角呢，由于 iPhone 的曝光时间更长啊，前面说了它能到9秒多，小米这边呢最多也就是2-3秒吧，不到3秒。那么超广角的表现呢还是 iPhone 的稍强。同样的树林小路的场景 ，iPhone 的曝光依旧是9秒啊，小米是不到3秒的。那么细节呈现呢，两边还是差不多，超广角呢还是 iPhone 的更强一点。祖传神入 Pro 的场景 ，iPhone 依旧是以9秒的长曝光，达到了跟小米大底3秒左右曝光时间差不多的夜景拍摄效果啊，主要体现在细节呈现上。那么超广角呢，确实还是 iPhone 的强一点。视频录制就是用的手机的默认设置啊，这也是最接近抖音跟微信等社交软件录制的效果。现在是主摄的表现，两边的防抖都不错，清晰度也很棒啊。颜色方面呢，小米还更艳一些。现在是超广角的表现啊，而且还有点逆光，两边的效果都可以说是很上乘的。现在是2倍的表现，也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。那么它们在颜色方面稍微有些区别以外呢，效果都是很好的。现在是3.2倍的表现。苹果还是数码变焦啊，小米是光学镜头，防抖都不错，但是解析力就是清晰度呢，确实是小米的更好了。现在是5倍的表现，两边都是光学镜头了，解析力、防抖都非常不错啊，但是暗部细节呈现呢，小米的更好一些。现在是10倍的表现，清晰度、颜色两边都很棒，但是防抖呢 ，iPhone 的稍强。现在是夜晚主摄的表现，防抖跟清晰度呢，跟他们白天比啊，都有所下降。暗部细节呈现呢 ，iPhone 稍微强一点。这鬼影啊，两边是都够讨厌的。现在是超广角的表现啊，两边都差不多，应付这种环境呢都非常吃力。现在是3.2倍夜晚录像表现，他们都是用主摄数码变焦拍的，都不调用3.2倍镜头。那么清晰度、防抖两边差不多，这鬼影呢两边也都差不多。现在是5倍的夜晚录像表现，他们也都不会调用长焦，他们都是用主摄数码变焦拍的，清晰度、防抖、鬼影都差不多。工业设计方面还有什么可说的呢？大家对他们的外观造型都应该比较清楚了啊。
你们可以看看它们放在一起的这个样子，说一下你们更喜欢哪边的工业设计，喜欢哪台手机的造型就完了。那么硬件呢，我们也不懂，你们比我们可能更清楚他们的游戏跑分发热这方面情况了。我们毕竟是聊影像的节目，咱们赶紧总结一下他们在影像方面的表现吧。白天主摄的表现 ，iPhone 15 Pro Max 的更好。那超广角呢，就算各有优势吧。中焦小米13 Ultra 的更好，那长焦13 Ultra 居然没有战胜 iPhone 15 Pro Max， 那这点呢，我是没有想到的啊。大家可以仔细去看长焦的对比环节。微距 iPhone 15 Pro Max 的更好。那前摄嘛，就算风格不同吧，小米13 Ultra 的美颜有点重啊，我也不敢说就是它的好。但是人像呢，是13 Ultra 的更好，扩张度 iPhone 15 Pro Max 的更稳定一些，但是细节呈现呢还需要加强。夜景两边综合各种场景的表现呢，它们就算是半斤八两吧。那录像在日常使用中，中焦13 Ultra 的更好一些啊，10倍焦段是 iPhone 15 Pro Max 的防抖稍微好一些。那其他场景的录像表现呢，两边就算水平相当吧。OK， 到结尾了，看完前面内容，希望可以在选择方面给您提供了帮助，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节目啊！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，因为这样对我们的独立发展非常有帮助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